上个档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上个档第一步，左手拉至右肩之上，全心向内，向脸颊处，右手拉至身体正中，偏向左侧，全心向下。上个档第二步，双手平行交叉，左手旋转拉至腰带间，右手向上外旋抬至额头前，再经过鼻尖前旋转点腕发力。上个档第三步，交换动作时右手自然下落至左肩上，旋转全心向内朝向脸颊，左手由腰带处伸直向身体正中偏右侧移动，形成两拳平行状。上个档第四步，左手上个档时向上外旋发力，经过鼻尖时点腕发力，右手由左肩向下旋转拉伸至腰带处。错误动作一，当向上拉伸时，左手和右手过于交叉，左手拳已经过了身体右侧侧线，向上绕环式进行格挡。错误动作二，当上格挡挡至额头时，没有到额头正中偏上一拳，而是挡到额头的左右侧。错误动作三，当向上格挡的手经过鼻尖时，没有旋转点腕发力，而是直接向上抬起，造成格挡手手心向前或向下。上格挡配合脚步训练是一个必要的训练方式，我们在以绳梯为道具的前提下，双脚由前面学过的钉子步训练加上手上的上格挡训练，注意我们的上格挡和脚步的配合都是同侧，也就是左手配左脚，右手配右脚，我们以实战式的正式左手左脚在前的上格挡为例，右脚向前迈一步进行右手的上格挡，我们以一个绳梯的长度为练习的方式，向前经过绳梯为每一个人训练的目标。在练习的过程中，我们要注意不出错，两脚之间始终要隔着橘色的绳梯线。在做上格挡实战练习的时候，我们选取两名运动员，一名运动员准备做左侧转身上格挡接弹踢腿落地松拳，另一名运动员站在该名运动员的身体左侧下劈腿进攻。当进行下劈腿进攻的时候，做格挡的同学迅速转身做左手的上格挡，挡住右腿的下劈腿。当下劈腿的同学腿落地收腿之后形成一定的空档，该名做格挡的同学转身之后迅速接弹踢腿踢头，当弹踢腿没有接触到对方头的时候，选择直接冲拳做二次攻击。